位现场的贵宾以及媒体朋友们，大家好，大家早安。非常感谢各位百忙之中不容莅临参加格斯科技中立厂区落成启用典礼。我是今天的司仪阿雅，很高兴在这里跟各位见面。Good mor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GOS Technology Zhongli Factory Opening Ceremony. It is my honor to be the host today. My name is Aya. ご来場の皆様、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本日はお忙しいところ、今回の開幕式にご参加いただき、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私は本日の司会を務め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Aya と申します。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格斯科技锂电池新创团队原先是以专注硅质的新材料以及电池的开发应用，在2017年利用分析材料的优势以及集结国内人才，成功转型为电芯电制造商，而配合政府落实环保以及多元的能源应用，提供台湾以及世界一个新能源整合方案。在今天良辰吉时，我们举行中立厂区落成启用典礼，非常感谢现场各位贵宾今天的莅临，和我们一起见证这个重要的时刻。首先让我们邀请现场的各位贵宾一同来欣赏格斯科技的介绍影片，请看。It is time for a change. The change for a greener future.Pursuit of clean energy. You might want a convenient transport, or wish to feel the thrill of speed. Be it a complete automatic facility, or just a UPS. We understand finding the right solution to meet the different needs can be an enormous challenge. GUS Technology offers a one-stop solution to satisfy a diverse range of energy requirements.Owing to its ability to manufacture superior quality batteries. Complete customization is possible with a suppleness for modification in any step during the manufacturing process. May it be modifying the dimensions, or the components, or the battery properties. At GUS, we will perfect the solutions for you. We have the exceptional ability to design and develop modules based on your requirements.Allowing the characteristics and benefits of the battery to be maximized. The critical manufacturing process is developed in-house. At every single step, we have a strict real-time quality monitoring and regulation set up to maintain the uncompromising quality. And therefore, the product yield and production speed are greatly enhanced. GUS offers you the greatest flexibility in product customization with strict safety standards.Conventional cell with a graphite anode forms a passive layer over the anode called SDI during the charge-discharge cycles. Over time, it increases the resistance, limiting the flow of lithium ion, causing lithium plating and compromising safety. Instead, we use lithium titanate as anode. Its three-dimensional structure with zero strain for the lithium ion flow allows for battery life to be greatly enhanced and safety factors improved.Making it one of the most suitable materials for super-fast charging, discharging lithium batteries. Lithium titanate is a non-flammable material, and in the scenario of shorting, the current and temperature surge is naturally prevented, thus improving the safety further. And of course, third parties have strictly tested and certified GUS's products to ensure their compliance with international standards. We believe that without a stable energy storage system,We will not be able to fully utilize green energy. And without safer batteries, we will not see the development of electric vehicles. GUS Technology is committed to developing safe, stable, and durable products with the highest level of craftsmanship. And we pledge to continue delivering our best to the world. GUS, for a greener future.相信各位贵宾从影片当中可以感受到格斯科技的团队成员所努力的成果。格斯科技中立厂区已经蓄势待发，准备好制造更加的产品来提供给全世界。
接下来让我们邀请现场的各位贵宾一同来欣赏来自于台湾南仙龙狮体育会为各位带来精彩的降狮献擂，有请现场的各位贵宾掌声欢迎。
技董事长张宗杰张董事长，有请张董事长接下致辞口中的凤梨，也祝福德斯科技中立厂区营运顺畅，事业兴旺，好运来。接下来让我们线上菜头也与我们的技术长叶国元技术长，也象征着我们企业祈福喜怒顺利，好彩头。直到锣鼓闹喧天，祥狮来献瑞，事业盖乾隆，所有与会嘉宾遇水则发。祥狮锣鼓乐轴，祝福格斯中立现新场，绿能新机展宏图，掌声鼓励。Thank you so much, guys. Please bring it all group together to give a round of applause.也让我们一起期待格斯科技未来的辉煌成绩。接下来我们将邀请与会贵宾来到台上，和现场的各位贵宾说几句话。首先让我们邀请格斯科技张董事长上台为我们致辞，掌声欢迎张宗杰董事长。请问的各位来宾，大家早安，大家好。好。那很感谢那个立法院副院长，那茂协的黄董事长，中油公司的李董事长，那爱国者绿能的黄董，那中华社的杨总，那以及那个工业局的副局长杨副局长。以及各位与会的来宾、嘉宾，大家好。好。那很开心的，两年前一样的四月，我们在这里动土。那两年后，我相信我们在桃园在中立的投资总额是40亿新台币。那在当地我们会创造至少大于300位的就业人口。那以我们格斯中立厂1GW的规模，我们可以创造60到90亿的营收，当我们产能满载的时候。那我们新厂的设计是采取节能，然后储能，那我们大概一年可以节约大概7000万度的一个用电。那整体来说，我们慢慢的从我们单机的自动走向整个无人搬运自动化智慧工厂的一个建制，那需要一些时间。那我们格斯成立到现在也6年了。那谢谢我们国外来的贵宾，我们原本第一个客人卡内卡中渊化学，中渊化学 的台湾的董事长也亲自的莅临。那另外也有我们日本第二个合作的公司是那个投机吧，啊，投机吧的电子事业部的负责部长也亲自莅临。那另外我们也有来自于斯洛伐克的InnoBed Auto， 我们的
Manian 的执行长，他也亲自在场。那对，以及我们巴西矿业的执行长利马先生也亲自到场。那很感谢各位来宾今天的莅临，不止远到从巴西甚至东欧以及日本，那我们其实还有来自英国的 Acion， 我们的电池事业部的发展平台的一个来宾。那从这边来说，我们整个在亚洲甚至我们远到印度的 Minwest Energy， 他的执行长 Somia 以及董事长也不止从印度来到我们格斯科技。那很高兴在这边跟大家分享我们新厂的一个落成启用。那除了这个以外，我们也欢迎就是说另外我们那个 MIH 的执行长 Jack 也亲自莅临。另外还有我们正在密切合作的成云科运的吴董事长也亲自莅临。那我相信在各位的支持底下，我们格斯科技从一间新创公司慢慢的要升为一间具有规模的锂电池公司，从电芯，从材料，然后做到模组。那我相信我们的努力，很多的我们的合作伙伴们都看到。那不好意思，我刚 loss， 我们还有来自双日金属的代表。那双日，我们要派个站起来。那不管是我们在材料上的合作的伙伴，或者是设备上合作的伙伴，或者是我们的成品的我们的客户们。那我们秉持的诚信，以及我们做出高品质的一个电池，来符合面对未来市场的一个挑战。那我也相信说，我们政府的政策，在各位刚刚我介绍的各位来宾底下，他们的支持底下，我们在电池的国产化，我相信我们格斯会做出一番不一样的成绩，让国内的大众也可以享受高安全、高性价比的一个锂电池。那这是我们团队的一个理想，也是我们的骄傲。那以上跟各位分享，谢谢各位。掌声谢谢张春明董事长精彩的演说，也请张董事长回座休息。接下来，让我们邀请现场的各位贵宾将您的视线移向前方的投影荧幕，让我们一起来看一段来自于行政院院长陈建仁先生所录制的祝贺影片，请看。格斯科技张董事长、立法院蔡副院长、桃园市王副市长、各位贵宾、各位女士、各位先生，大家好。今天是格斯科技中立电子厂落成启用的美好一天，我要特别恭贺格斯科技更上层楼。在自然资源日渐缺乏的大环境下，能源转型与近零碳排已经成为全球发展的重要趋势，世界各国也纷纷透过发展再生能源搭配储能系统以及运具电动化来达成目标，电池就成为至关重要的关键零组件之一。目前许多国家将电池列为重要的战略物资，并且积极建立在地化的自主供应链。台湾当然也不落人后，早在2020年5月20日，蔡总统在就职演说宣示推动六大核心战略产业，并在2021年5月21日由行政院核定将车用电池列入六大核心战略产业中的民生及战备产业。透过产业的超前部署，让台湾在后疫情时代
掌握全球供应链重组的先机，确保本国关键物资供应无虞。政府很期待国内有指标性的企业团体或是具有潜力的新创公司投入电池的研发，并在国内设厂扩产，既能把研发能量留在国内，也能带动周边产业链，包括上游电池材料以及下游相关应用的发展。我要特别谢谢格思科技成为台湾电池产业的重要推动者之一。政府曾经协助媒合格思科技和国内电动巴士车厂共同开发10米电动巴士所需要的车用电池，并且导入实车验证，协助格思科技建立及累积车用时机，以利后续拓展海外市场。对于导入国外车厂供应链体系将会有所助力。很高兴看到格思科技在累积技术与经验的同时，也不忘在国内新建产能更大的电池制造工厂，整合本土锂电池材料、电池芯与电池模组制造技术。这对于格思在国内外电动车领域的布局真是锦上添花，如虎添翼。最后感谢格思科技扩大投入我国电池产业，一同强化台湾电池自主供应链，也让台湾在面临国际供应链重组与电池缺货的紧张情势当中，仍能保持稳定的供应韧性。政府也将持续协助格思科技商机媒合，并透过跨部会的合作，协助排除相关的投产障碍，使格思科技能顺利开出产能，为台湾在能源转型与净零排碳上贡献一份心力。本人诚挚地祝福格思科技在国内外电池产业供应链上大放异彩。我也在这里祝福各位贵宾身心灵健康、平安喜乐、家庭美满、万事如意。谢谢大家。非常感谢陈建仁院长百忙之中特别录制的影片来传递温暖的祝福。接下来，我们很荣幸邀请到立法院副院长蔡其昌蔡副院长上台和我们说几句话。掌声有请蔡副院长。谢谢，格思科技张董事长，现场与会的所有的贵宾啊，包括我们的王副市长、经济部的各位长官哈、技术处、工业局各位企业的好朋友，今天很高兴代表立法院来跟格思科技恭喜。刚刚行政院院长先讲话，接下来换立法院讲话，各位就可以知道格思科技有多重要哦，行政立法都来帮忙哈、为什么并不是格思科技张董事长跟行政院立法院的交情的问题，而是大家很清楚的知道格思科技所做的电池在中华民国台湾是重要的战略产业，那是国家重要发展的战略产业，所以国家必须以国家的力量来协助，从整个这个厂区的建立一直到未来商机的媒合，我相信电池产业都是未来非常重要的战略明星的产业。蔡总统从这个宣示2050台湾要达到净零碳排，政策目标很清楚，立法院也通过了气候变迁因应法。最近蔡总统也指示对于碳权的交易，我们的交易所应该开始进行相关的规划。所以我们很清楚地看得到，电池的产业在未来国家的发展当中，它扮演的关键角色。特别我们面对这个气候的变迁，蔡总统在上台之后，我们开始进行能源的转型。各位知道，一个国家要进行能源的转型是一件艰巨而且困难的事情。
现在的能源大家不满意，并不符合时代的需求。那个能源呢、啊，是过去30年前我们所定的能源政策。所以，一个国家的能源政策的形成，它时间要相当的久。但如果这个挑战、这些困难，我们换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它就是另外一个产业的兴起。所以，能源转型表面上看起来是人类最大的自救行动，是一个我们要面对新的挑战所很多的困难会接踵而至。但如果换一个角度来看，它也是台湾新兴产业兴起最大的机会。所以我们必须要用这样来看待台湾的能源转型。蔡总统愿意启动，我们行政院各部会的配合，政策目标明确，企业就有机会可以投入。如果政策不清楚，那企业的风险就很高。所以企业的目标，政府的政策目标明确，企业投入，立法院在法律的修法上面，我们也会加紧脚步，让整个产业所需要的客观条件跟环境都能够逐渐的成熟成型。所以我想，可是就是在这个架构底下，为什么行政立法都非常关心它的关键因素，其实就在这里。那我想，可是随着技术的提升，厂房的兴建，我相信这还不是格斯的高峰了，格斯才刚开始而已。所以我们希望格斯团队的努力政府政策的目标明确，加上我们未来可以透过更多人的投入，更多技术资金的投入，我相信台湾这是一个不只是六大核心产业，我相信也是未来非常重要的明星。那我们大家一起加油，一起努力，我们希望台湾能够走出去，让世界看到台湾除了半导体之外，这个电池产业未来也是我们很重要的明星产业。我们大家一起加油。最后祝福张董事长所带领的格斯科技所有的这些团队同仁这个事业蒸蒸日上，大家身体健康，一切平安。谢谢大家，谢谢。掌声谢谢蔡副院长的致辞，也请您回座休息。接下来，让我们邀请桃园市政府王明钜副市长上台为我们致辞。掌声有请王副市长。刚才我们行政院陈建仁院长，我们立法院蔡其昌副院长表达了中央对格斯科技的关注。接下来呢，就是地方政府要来讲话了。桃园市政府今天非常高兴，我代表张先生市长，因为市长在开市政会议，实在没办法过来，所以代表张市长来跟格斯科技祝福。这里面还有另外一种意义，因为我很早以前就认识我们张总统董事长，当时大概差不多2-3年前，他跟我说，他们已经要开始建厂了。他们原来跟这个叶国伟技术长是中研院的团队，因为技术领先所以创业。但是坦白说，当时我并不怎么看好。那时候他已经说已经有一个建厂的这个计划，要准备盖一个大厂。那时候听了其实只是半信半疑。那刚刚我们其实这个我们蔡副院长说到了国家很多重要的政策，行政院陈院长也讲到了很多未来的前景，我想这个都是非常重要的。我在这边呢就简单帮忙我们介绍一下我们的格斯科技，简单就是五字口诀啦，我们格斯科技到底它的科技的电池有什么了不起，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就是大块长宽高啦。大就是这个地方呢是台湾第一座这个能量这个制造的这个电的能量密度能够高达1 GWh 的这个大厂，这是台湾第一座，这是大。快呢是它的这个电池的科技呢可以快充快放，长呢是它的寿命很长，可以超过10000小时，10000次的这个充电。然后呢宽呢是它的工作的温度呢可以从-40°C到60°C。那高呢就是高安全。所以大块长宽高是我们格斯科技的一个重要的特点。在座今天呢其实我们有很多重要的来宾，我也很高兴有这个机会
顺便呢哈，也帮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外贸协会的黄志芳哦董事长，我们中油的这个李董事长哈、哦、啊，坦白说，我刚看到这个宾客名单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中油也会跑来哈、哦，那听过以后才知道，我们格斯科技的富集科技是我们中油生产的哈、哦，这是很了不起的科技。爱国者科技的冯董事长，中华汽车的杨荣庆这个副总经理啊、哦，然后我们还有印度啊、哦、的一个大使哈、哦、戴大使，我们工业局的这个。副局长杨副局长，还有我们电池协会的杨理事长哈、哦，这就是我们未来格斯科技重要的伙伴。当然，我们桃园市政府也是格斯科技重要的伙伴。今天很高兴，格斯科技的这个第一座大厂就设在我们桃园的中立工业区，而且我知道格斯科技还跟我们航空城公司也签订了备忘录啊、哦，未来应该有机会在我们的航空城啊、哦、设立第二座厂啊、哦。那也希望，因为桃园有格斯科技的参与。不但创造了我们的就业机会啊，繁荣地方也希望能够把桃园这样的一个工业大城市，我们有的优点啊，我们有17所大学院校，每年有20000多的毕业生，年轻人口最多啊，这个生育率最高，未来的这个发展也正在欣欣向荣的往前走。那格斯科技在这边设厂啊，我相信是一个正确啊聪明的选择，未来一定也有机会设第二座厂、第三座厂。那在这边也在代表这个桃园市政府，代表张市长，那张三正市长来跟格斯科技祝福，恭喜啊这个新厂落成啊。那未来有任何的这个问题需要解决的话啊，桃园市政府一定竭尽全力来帮忙。谢谢大家，掌声谢谢王副市长代表桃园市全体对于格斯科技的支持，也有请王副市长回座休息。接下来让我们邀请外贸协会黄志芳董事长。黄董事长一直以来大力支持格斯，提供格斯众多与外国客户进行商务交流以及合作的机会，协助格斯走向国际市场。那我们有请黄董事长致辞。格斯科技张董事长、立法院蔡副院长、桃园市王副市长、中油李董事长、工业局杨副局长，还有印度驻台戴波兰大使，在场的所有的国内外各位贵宾，大家早安，大家好。好，今天非常荣幸能够来参加格斯新厂落成典礼。张董事长过去这几年一直都是我们外贸协会最密切的合作伙伴。那当然大家知道说，现在因为气候变迁的关系，能源转型变成非常重要的议题，所以呢，新能源产业、储能、电动车。这个就是会将来翻转全世界产业的一个非常关键的几个因素。那在这样的一个大的产业翻转的时机呢，我们常常讲说得电动车者得天下。那 MIH 的郑显忠执行长最常常提到这句话。那事实上呢，如果再进一步讲啊，就是得电池者啊得天下。所以将来全世界呢，电池就像蔡副院长刚才讲的，绝对是一个国家的重要的战略产业。那不只是我们台湾把电池列为重要的产业，全世界所有主要国家都是如此。美国前一阵子刚通过的降通膨法，其实就是电动车促进法，重点也在电池。欧盟啊，更是花了几百亿美欧元来补助欧盟各国来盖这个电池厂。所以这个将来绝对是一个兵家必争之地。那张忠杰董事长在几年前以这个创新的精神创立格斯科技以后呢，最近这几年事业发展可以说是蒸蒸日上。那当然我们外贸协会在推动新能源跟电动车产业也不遗余力，我们创办了台湾第一个电动车展2035 e-mobility Taiwan，我们开办了电动车 CEO 训练班，张董事长就是我们训练班第一期非常优秀的成员。我们也办了很多电动车新创的比赛，最重要的是我们带着台湾电动车的国家队到全世界去开疆辟土。去年10月我们组织的电动车国家队，张董事长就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成员。我们到旧金山拜访美国的电动车新创，到底特利去拜访三大汽车公司福特、通用、Stellantis。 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格斯科技的技术都获得这些新创跟美国三大汽车公司高度的这个关注跟高度的兴趣。随后我们又到
美国首都华盛顿举办台湾形象展的时候，格思科技呢，它所呈现的这些电子的科技呢，更引起美国议员的注意，来邀请张董事长这个单独参叙，希望能够促成更多的合作。那我跟大家报告，上个礼拜天，在两三天前，礼拜天的早上，我跟张董事长在刚刚从德国回到台湾。那上个礼拜，我们用一个礼拜的时间在德国拜访德国所有的最重要的车厂，宾士、福斯、保时捷，还有一阶的供应商西门子等等。那格思科技的电池技术，它的这个长久的这个耐耗性，一般电池呢只能充2000次，格思科技的电池可以充10000次。那一般电池现在最大的问题是在安全的问题，好，容易着火的这个问题。格思科技在这方面呢是比其他的电池胜出了太多太多。那所以这些呢都让格思科技在我们德国访问的时候，受到德国这些大车厂高度的关注，很多车厂呢都马上跟格思科技发出了 RFQ。所以格思科技呢真的是我们台湾之光，台湾的骄傲，特别在未来这个新能源时代，我们台湾在电池上面绝对是需要更像张董事长这样子杰出的创业家跟企业家，大家一起来推动台湾的这个电池产业，那让我们台湾在未来这个新能源时代呢继续扮演一个重要的角色。所以今天非常非常荣幸能够参加格思典礼新厂落成典礼。那我知道格思今天盖的呢是一个 GigaWatt 的这个电池厂，接下来他们还有更大的雄心壮志要往这个5GW 来迈进，所以我们拭目以待，我们很期待格思科技将来日渐茁壮，来全力推动我们台湾电池产业在国际上面发光发热。那祝福格思科技呢宏图大展，也祝福我们所有的贵宾大家健康如意，谢谢，掌声谢谢评委出场，也同时感谢外贸协会对于格思科技的支持与认同，有请黄董事长回座休息。接下来让我们邀请印度台北协会戴国兰会长上台和我们说几句话。 Next I would like to invite Mr. Gorengala Das come to the stage to say a few words， 让我们掌声欢迎。All the distinguished guests, ladies and gentlemen, it's an honor and privilege for me to witness the opening ceremony of the new gigawatt factory of GUS technology. I must admit that I had not been following the rise of this startup business for a very long time, but from the little that I have come to know of it, I'm highly impressed, particularly with the introduction that I heard today from Chairman Chang and also from the other dignitaries here. It makes me very confident that in the years to come, GUS will take Taiwan's name to a different level. In the space of new and renewable energy,Every country is now highly engaged in finding good technologies, the right solutions for the emerging problems. And I think with the technology that GUS has pioneered, it's going to be an essential part of global solutions, the global quest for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for green and clean energy. I think GUS will be an indispensable name.So I wish you the very best. I also am aware that there is a lot of interest in India from the Indian businesses in your technology. And we in India also have great ambitions for clean energy, green energy and clean mobility solutions. So I think your technologies will be highly valuable and highly critical for our goods. So I look forward to the day when GUS
will also help us achieve our clean energy goals. So with those words, I once again congratulate GUS Technologies for the journey that you have taken so far, very impressive journey, and wish you the very best for an even brighter future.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Mr. Barnes. You may now please please into your seat. 非常谢谢印度台北协会对于格斯科技的支持。接下来让我们邀请台湾中油李顺清董事长上台和我们说几句话，让我们掌声有请李董事长。我们格斯的张董事长，还有包括我们副院长黄董事长，还有我们副市长，那包括我们印度代表，还有在座所有的贵宾，大家早安，大家好。好。非常荣幸哦，今天能够来参加这一场这么慎重的一个 open ceremony 哈，基本上刚刚副市长也在跟我做一些交谈，他觉得奇怪，为什么终于会在这里？哦，所以我也借这个机会跟大家报告一下。中油公司今年2月8号，我们在高雄有一座 LTO 碳酸锂电池负极材料的工厂，举行了这个上梁典礼。当天张董事长就是我们的贵宾，当天高雄市的陈清曼市长也亲临主持。所以未来我们这一座碳酸锂工厂，我们会提供我们的碳酸锂，我们的负极材料给我们的格斯科技。我想这是我今天所以会应邀前来的这样一个原因，在这边也跟大家报告一下。不过刚刚我们司仪邀请我上来讲话，我真的有一点surprise， 因为我完全没有接到告知。不过非常非常高兴啊，我想 it is my honor to be here to say something about CBC and the gas technology at a good relationship in the field of battery cells. So I have the chance to be here to wish this ceremony is the best success. 我想就简单这样子来祝福我们的格斯未来业务，如我们刚刚副院长讲的，如我们几位贵宾讲的，蒸蒸日上。我想一个吉嘎只是一个开始。那未来在副市长所谓的长大快长宽高的这样子各种优势之下，其实也是中油公司几个优势。我们格斯所以会看上中油的负极材料，我们也是耐冲，也就是说可以冲10000次以上。那高安全性，相对其他的材料，我们的安全性更高。我想大家担心的是电池的这个着火安全的一个问题。我们的寿命也是非常非常的强。所以刚刚副市长强调的几个格斯的重点，其实也是 CPC 的重点。那这也是格斯能够跟中油公司合作大家其实有一个共同的一个目标。那未来也希望格斯还有包括在座很多企业，我刚才特别跟我们陈运，我们跟陈运大概也谈了一下未来我们也希望在电巴这边还有更多合作的机会。那也希望在座所有的贵宾，只要是相关的业务都可以跟中油公司有进一步的合作关系。我想中油公司在国家的能源转型里面，我们扮演一个领头羊业里面部里面其实都希望中油以大带小希望能够成为台湾能源转型、台湾迈向永续的一个原动力。
哦，那祝福今天的这个活动，还有包括未来格斯的业务，蒸蒸日上，活动圆满成功。祝福各位贵宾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掌声谢谢李董事长，同时也谢谢台湾中油对于格斯科技的鼎力相助。有请李董事长回座休息。接下来我们很荣幸邀请到台湾电池协会杨敏宗理事长上台为我们致辞，掌声有请杨理事长。我是杨敏宗，我代表电池协会来跟张董事长格斯科技来道贺这一件事情。我想代表电池协会跟各位政府长官讲一下，因为实际上台湾的电子产业非常的艰辛，那格斯科技有这样的一个勇气，愿意的往前走，实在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我想是值得相当的鼓励。过去电池产业，坦白说，政府并不重视，所以有格斯科技，有现在有台硕新智能，有鸿海，过去又有既有的能源亿万摩尼这样的投入，这样的一个台湾的电池产业。坦白说，我们整个国家的电池产业的整个总产能，以现在在看的整个规划，实际上还不到，可能不到15 GWh。比起中国大陆目前在这个产业的整个布局来讲，我想我们可能跟他们差了将近50到100倍。我们还有一个很大的要去努力的空间。然而我想我们有这个工研院的副院长在这里算是我们彭副院长，他算是我们一电池协会的荣誉理事长，他非常的清楚台湾的电子产业所处的一个很尴尬的一个状况。所以我要呼吁，不论是我们的中央政府行政院也好，立法院我的老同学蔡其昌副院长还有我们的地方政府也好，实际上要给台湾的电池产业更多的关心跟更多的鼓励。过去我们常常在我想工业局副局长我们都有跟他互动，很可惜的一点就是我们在这些租税奖励对于国产的电池上头的一个鼓励上头，实际上这个力道都还不够。所以我很担心的是格斯科技在走这一条路，刚刚有提到他们所要面临的挑战，在这个性价比，在这个规模上边，我想中国大陆一定是，特别是最近在电动车这个产业上，因为不太好，所以大家都转向储能方面的一些应用。在这种他们后头有国家力量在支持的一个情况之下，我想那一个价格成本的竞争会非常非常的激烈，所以台湾的电子产业还是有很大的挑战。我希望政府能够给予台湾的电池产业，特别是从电芯开始制造起的这些产业，给他们多多的帮助，跟那台湾的电池产业、台湾的储能产业，才能够有一个很好发挥的地方。真的，我要很谢谢张董事长的这一个勇气，能够投入台湾的这一个电芯制造的产业，带动真正的用
行动来表示对这个国家的这个所谓的过去半导体产业，今天就是我们的电池产业是最重要的一环。我希望政府能够给予多多的关心跟支持，谢谢。再一次请您掌声，谢谢杨女士长。我有请杨女士长回座休息。接下来我们很荣幸邀请到爱国者绿能科技股份有限公司彭玉明董事长上台为我们致辞，掌声有请彭董事长。我想我们今天大家都很高兴啊，一方面格斯的启动典礼啊，各方面大家身体连得湿湿的啊，好不容易碰到干脸啊。我很佩服我们张董事长几个地方，因为我二月刚从工研院退休啊。那在早期，他就跟中研院跟工研院合作，我觉得他这点很厉害啊。就是因为一个新公司成立啊，他的研发一定不那么完整，他跟国外跟中研院工研院合作，而且据同仁告诉我啊，他对挑技术非常精准。挑的技术就不杀价，这点我是最佩服。东杀西杀，弄得我们研发人员心情也不好。挑对他就好啊。早期我也觉得，你真的要设锂电池吗？非常辛苦啊，就像杨理事长讲的，那么辛苦。不过我觉得时机可能到了，因为我们看气候变迁啊，在气候变迁里面，成长最大的是两个产业。一个是再生能源，当然包括风力、太阳光电，当作能源转型。第二个最大就是 battery， 我想锂电池是 battery 最大的一块，因为它支撑了我们再生能源的储能，也支撑了我们电动车的 battery。我想这个 timing 是非常非常的好，所以刚刚说，我身份的转换，因为过去在工研院跟中油、跟格斯在技术上合作，那大家也觉得台湾除了现在的电池，能不能有未来三五年后更未来的电池啊？那就包括固态电池。所以我们觉得台湾大概有两个方向要走，除了高安全、长寿命、性价比之外，第二个一定是续航力要变高。所以在这边我们很高兴，我们有机会跟格斯在固态电池这边也会继续的合作，就台湾一定是一体的来，从技术上、从产业上跟世界上来合作啊。所以刚刚说啊，我觉得电池太重要，电池一定要做啊。这个我是很荣幸啊，工研院在经济部啊各科长技术支持之下，要成立爱国者绿能电池。既然以前说那么重要，那么重要，他们说，你去当董事长好了。哇，这个，对我是很大的挑战了。一个研发者要变到一个产业真正执行产业的事情啊，对我是很大的挑战。所以我很高兴，在座我们也很多的伙伴，特别是格斯啊，我们可以把它现在的产能、未来的产能、未来的发展，能够合在一起啊。又有 MIH， 对，我觉得这样子打群架啊，共同的努力一定是我们的目标啊。所以我看到电池一定是我们以后台湾的护国很重要的部分。我们希望我们的特色从台湾到国际到世界。那我想企业要成立的啊，像我说我身份转换，你不能一直讲技术，企业要成立还是要有它的营收啊。对，我相信当我们把护国做好啊，我们一定是神山群里面很重要的一块啊。那张董事长年轻有活力，应该全世界做锂电池最年轻的一群啊。对，我们一起来努力啊，护国神山群里面我们是很重要的一块啊。我祝福，祝福你，您好，我们大家都好啊，谢谢。再次掌声，谢谢彭董事长，也同时谢谢爱国者绿能科技股份有限公司对于格斯科技的鼎力相助。紧接着下来，我们很荣幸邀请到日本 Konica Corporation 电子研究所锂电池团队领导黑松秀秀先生上台给我们致辞。続きまして、黒松秀和様をお招きしてつながってご挨拶をお願いいたします。
Let us welcome Mr. Kurokazu. Come to the stage to say a few words.ただいまご紹介に預かりました株式会社アニカのコロマスと申します。ガステクノロジー様のパートナー企業として一言ご挨拶申し上げます。チャンスを経理はじめガステクノロジーの皆様、本日はこの素晴らしい落成式にご招待いただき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またガステクノロジー中力工場の竣工誠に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思い返せば約4年前、チャン総経理にこの新工場の野心的な計画をお伺いいたしました。本年3月末に無事竣工されめでたく落成式を迎えられたことを謹んでお喜び申し上げます。ここで弊社および弊社におけるリチウムイオン電池の開発について簡単にご紹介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弊社は日本の化学メーカーであり、機能性樹脂や成分解性樹脂に代表される合成樹脂や食品素材から太陽電池などにわたる多岐の事業をグローバルに展開しております。ここ台湾においても2011年に台湾カニカを設立し、主にエレクトロニクス関連材料の市場開発を展開しております。弊社におけるリチウムイオン電池開発は環境エネルギー分野、カーボンニュートラルに貢献する大型事業にすべく、日本の大阪にある研究所を拠点にして私及びメンバーがワンチームとなって研究開発、市場開発に全力で取り組んでおります。現在急速充放電、長寿命、高安全を特徴にして産業機器、エネルギー貯蔵などの分野で社会実装に向けたユーザー評価が進展し、実績は上がりつつあります。ガステクノロジー様とは2019年にここ台湾での台湾企業関連マッチング商談会において出会いました。ガステクノロジー様の優れたセルの製造技術およびパックの設計組み立て技術は、我々カネカとガステクノロジー様のパートナーシップの基盤です。そして何よりも誠実なガステクノロジー様の経営陣およびガステクノロジー様のメンバーの皆様がいたからこそ、新型コロナウイルス感染症によるパンデミック下においても今日まで我々の関係がぶれることなく発展してきたものと考えております。この度竣工されたこの新工場が我々のプロジェクトを加速させる大きな戦力になるものと確信しております。終わりにあたりまして、ガステクノロジー様のご事業の今後一層のご発展と社員の皆様のご健勝をお祈り申し上げてご挨拶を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ガステクノロジー様、本日は誠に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どうぞ、お席にお戻りください。非常谢谢日本 Kaneka Corporation 电子研究所锂电池团队领导黑松秀寿先生，同时也非常感谢他们对于格斯科技的支持。接下来，让我们邀请投资法电池事业部统括部长冈田豪广先生上台为我们致辞。続きまして、岡田義弘様をお招きステージに上がってご挨拶をお願いいたします。Now let us welcome Mr. Okada Yoshihiro come to the stage to say a few words. Dai Shin の皆様、ガス社の皆様こんにちは。ただいまご紹介いただきました株式会社東芝の岡田と申します。
尊敬的贵宾和歌诗团队的在座的各位好，我是来自日本东芝的，我叫冈田。台湾初のギガワット規模のうちリチウム電池工場の落成式にご招待いただきまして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首先感谢贵社邀请我们来参加台湾第一家ギガワット管道锂电池厂的落成典礼，我衷心祝贺格斯科技整个团队。ガス社の皆様には心よりお祝い申し上げます。近年気候変動やエネルギー資源の枯渇などさまざまな環境問題が深刻化し、将来世代の安心安全な生活が脅かされています。近年来气候变化、能源资源不足等各种问题日趋严重，威胁到下一代人的安全和生活。東芝は環境未来ビジョン2050を策定し、温室効果ガス削減目標を設定し、持続可能な社会の実現に貢献することを目指しております。我们东芝因此制定了环境未来的愿景，2050年的气约的愿景。设定了温室的气体排减排的目标，旨在于实现和可持续发展的社会做出贡献。東芝ではその中の一つとしてリチウムイオンバッテリーを最重要製品と位置づけております。東芝也将我们的锂电池定位为实现这个愿景的最重要的产品之一。バッテリー事業部においては、長い歴史の中で友好関係を築いてきた台湾を最重要顧客地域と位置づけており、東芝のバッテリー技術及び製品で、台湾でのさまざまな社会課題の解決に貢献していきたいと考えております。我市的电池事业部分，常年跟与日本友好的台湾视为一个最重要的客户区。我是也致力于利用东芝的电池的技术和产品，解决台湾的各种的环境的问题。ガス社で製造されるバッテリーは台湾だけではなく、世界の環境問題の課題の解決となると、この落成式に参加して皆様のお顔を見て確信をいたしました。这次出席贵社的落成典礼，看到大家的反应，我们相信。解决台湾的问题，也是能够解决这个世界上各种环境的问题。改めてガス社のギガワットの工場落成ご成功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今後のさらなる事業の発展をお祈り申し上げます。最后再次祝愿格斯团队的ギガワット工厂的顺利完工。我们衷心希望日本跟台湾的合作关系能够更进一步的深化。来结束我们这一次的祝贺的贺词，谢谢各位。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どうぞお席にお入りください。非常谢谢我们的电池事业部的花部长，也非常谢谢投资团对于格斯科技的支持。接下来我们很荣幸邀请到 Innovex CEO 上台为我们致辞。The next, I would like to invite Innovex CEO Mr. Maria Pasek come to the stage to say a few words. 掌声欢迎。大家好，我是Marian from InnoBat, which is a Slovakian battery company. We share a long friendship with Gas Technology, Chairman Chang, KW, Prem and the team. I would like to really congratulate them what they have achieved today. First Gigafactory in Taiwan. You know, for me,batteries are what internet was in the 90s. It's the transformation of the industry, it's a transformation of humanity, and it's essential actually to really bring climate tech solutions to the world. I'm very glad that InnoBat and GAS have been able to work together for the past 12 months. Actually, yesterday we just celebrated our first year anniversary. We have been developing chemistry and building cells for the aviation.Which is the hardest feat you can imagine, you know, to put planes CO2 free into the skies. And we were able actually with GAS
and their amazing manufacturing capabilities to build cells for an aviation customer in Europe. We're very excited actually to take this partnership to the next level. We have grand ideas about InnoBat and GATS joining forces in Europe. We believe in collaboration, not competition, and you know, GATS InnoBat partnership is a great partnership between two countries, Slovakia and Taiwan. I was very impressed when I first met Chairman Chang, the bold vision he had, when he said that GATS technology one day will be TSMC of batteries. I like that, very bold man. And as Lao Tzu, the famous philosopher once said, a journey of 1,000 miles starts with a single step. So today is a very important step in the history of GATS. First Gigafactory, I'm looking forward to seeing many, many more to come, hopefully also in Europe as part of our potential collaboration. And I wish you, the entire GATS team, the whole country of Taiwan, lots of success in your transformation to become a battery powerhouse thanks to GATS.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You may return to your seat. 感谢 InnoBat CEO， 也感谢 InnoBat 对于格斯科技的支持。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到今天典礼的活动压轴，准备要来执行启动典礼仪式。在仪式开始之前，提容我在此为各位来简单介绍一下格斯科技的三大产品。格斯电芯的特色具备客制化的材料，来调配能力，满足高温、常温、低温等使用需求，并且具备有散热的设计以及导引的专利。 迎合温升以及增加电芯安全性及寿命，同时提供大面积导引设计，大电流充放电更安心。另外，格斯科技提供专业的模组设计团队，提供高水准的客制化服务，从模组的设计提案到样品组装等一站式的服务，节省开发、打样、市场以及量产的成本，有效地来提供产品的竞争力。 格斯科技的灵活客制化的设计，也可以依照需求以及使用条件的不同，来进行电池串并及供控能，也可以应用在再生能源的蓄电、社区住宅备用电源、离网使用以及并网台电、波动能的使用。高倍率的充放电以及及时的监控，最高10C充放电来满足各种需求，再加上监控的功能，提高安全性。 格斯科技电信完成了UN3831C以及CNS的多项的安全，还有效能的认证，以确保电芯的安全性、效能以及稳定度。以上为格斯科技的三大产品，与各位贵宾分享。接下来，我们的仪式台也已经准备就绪，让我们邀请几位贵宾上台，来为我们进行今天的启动仪式。让我们再一次的掌声欢迎格斯科技董事长张忠杰张董事长上台。 接下来，让我们邀请立法院副院长蔡其昌蔡副院长，桃园市副市长王明俊王副市长，外贸协会董事长王志光王董事长，印度台北协会会长戴国兰戴会长 ，Mr. Miranda Lotas, please come to the stage for the ceremony. 台湾中油董事长李顺清李董事长。 台湾电池协会理事长杨明聪杨理事长，爱国者绿能科技股份有限公司董事长彭玉明彭董事长，中华汽车副总经理杨文庆杨副总经理，日本 Konica Corporation 电子研究所锂电池团队领导 Aison 秀秀先生，どうぞステージにお上がりください。 東芝吧電池實驗部統括部長阿明豪廣先生，岡田義弘様，どうぞステージにお上がりください。InnoBat CEO Mr. Maria Mosen, please come to the stage for the ceremony. 让我们邀请现场的各位贵宾和我们一同来进行倒数，在倒数声完之后，有请台上的各位贵宾依序的来翻动您前方的方块，也象征着我们格斯科技中立新厂正式行动运转胜利。Ladies and gentlemen, we're going to have the ceremony right now, and we will invite all of you to come down with us together. それでは開幕式を行いたいと思います。各位贵宾准备好了吗？让我们一同来进行倒数。 3, 2, 1， 请启动。格斯科技中立厂区正式启动，掌声鼓励。Please give a round of applause.
いたします。那我们是不是邀请台上的各位贵宾比一个赞的姿势？意念的 pose， 你该叫什么 ？Please put your thumbs up and look at the center of the camera。大家热一下，谢谢，我知道。Now please look at the left hand side， 左手边。左側の方にお願いいたします。Now look at the right hand side， 右側の方にお願いいたします。看一下右手边的相机。ステージのままお願いいたします。有请现场的各位贵宾。留步，接下来让我们邀请格斯科技技术长叶克伟叶技术长以及经济部工业局副局长杨志兴杨副局长一同上台来进行合影。We are going to have the second round of the memory photo. Now once again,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look at the center of the camera. もう一度真ん中に向けてください。我们看一下正前方的相机。Please look at the left hand side. 左側の方にお願いいたします。Now please look at the right hand side. 右側の方にお願いいたします。再看一下右手边的相机。最后，让我们再一次回到正前方的相机。Once again, please look at the center of the camera. もう一度真ん中に向けてください。让我们是不是再一次热情的掌声？来恭喜我们的格斯科技终于想去正式启动，拍手お願いします。Please put your hands together and give a round of applause for our guests。那我们有请我们台上的各位贵宾回座休息。Thank you very much. You may return to your seat。那我们有请张董事长留步。どうぞお席にお戻りください。接下来我们将利用这个非常难得的时刻要进行 MOU 的签署仪式。那在这之前，先让我们感谢参与我们启动仪式的各位贵宾，回到各位的座位。 Thank you very much。 在这个难得的时刻，我们除了见证了启动之外，接下来也要来进行格斯科技与 Action 公司的 MOU 签署仪式。Now I would like to invite Action CEO Jean Dubois Papillion to come to the stage. 那我们邀请 Action CEO 在签署 MOU 仪式之前，先和各位说几句话。Before we sign the MOU document, I would like to invite you to say a few words to everyone. Hello everyone, I'm Dr. Chen, Gust Technologies, dear friends, dear colleagues. It's a pleasure to be here. Akion has come to the UK. To collaborate with GERS. Akion develops Exado, a fast charging, long life, high safety battery materials. We're very excited to be working with GERS to see what our material and the GERS technology can do together to bring batteries to Taiwan and to the world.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very much. Please remain on the stage.Now we would like to invite both of you to sign the MOU document. 接下来我们要邀请两位贵宾来进行 MOU 签署仪式。首先，让我们有请张忠全董事长来签署。First of all, I would like to invite Dr. Chen to sign the MOU.Now I would like to invite Jean Dubois Papillion to sign the MOU. 让我们有请 Action CEO 来签署 MOU. Now let's have the memory photo together. 我们邀请两位贵宾来看一下您前方的相机。Please look at the center of the camera. 我们看一下正前方的相机。谢谢。Now please look at the left hand side, 左手边的相机。Now please look at the right hand side, 右手边的相机。让我们再次热情的掌声，恭喜签署仪式完成，也祝福双方合作愉快。Please put your hands together and give a round of applause. You may return to your seat. 有请张董事长留步。紧接着下来，我们要来继续进行 MOU 的签署。我们要邀请 Beyonder 以及 Midwest。两位 CEO 来到我们的台上来进行我们接下来的 MOU 签署仪式。Now I would like to invite Beyonder CEO
Mr. Supon, Kevin Stewart, and Midwest CEO Ms. Samia Kokuti to come to the stage for the MOU signing ceremony. Before the signing ceremony, first of all, I would like to invite Beyond the CEO Supon Kevin Stewart to say a few words to everyone. 首先让我们先有请 Beyond the CEO 和各位说几句话 please.Good mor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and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this welcoming big ceremony here. I would also congratulate the GUS team and Zhang for this extreme achievement. This is the first footstep of a very exciting journey, and I would also underline that one of the key tools in order to achieve success is the collaboration. We have to collaborate.In order to continue this journey to for everybody, not only for Taiwan, but for the globe, in order to accelerate the transition into a low carbon society. There we need the right type of batteries, we need various type of batteries, and in order to collaborate, we have to get together and work hard to accelerate the transition. So, again, thank you very much.Really looking forward to a fruitful business together with the GUS team. Thank you very much. Now I would like to invite Midwest CEO to say a few words, please. Yeah, good morning everyone. I would like to congratulate Dr. Chang and his team for achieving their one of the biggest milestones. And it's an honor being here and talking. Midwest and GUS have been working together for more than 3 years now.And signing the MOU today and taking the next step forward is a great collaboration and achieving a common goal, which is decarbonization in e-mobility and also at a storage sector. Yeah, I would wish you more success in future and together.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接下来我们邀请台上三位贵宾来进行 MOU 签署仪式。Now I would like to invite all to sign the MOU document.首先让我们一样有请张董事长来签署 MOU. First of all, invite Dr. Chang to sign the MOU. 接下来有请 Beyond the CEO 来为我们签署 Next up, I would like to invite Simon Kevin Stewart to sign the MOU. And also, Midwest CEO, Ms. Samia Kukuti to sign the MOU. Let's all have the photo together.让我们邀请台上的贵宾看一下您正前方的相机 Please look at the center of the camera Please look at the center of the camera 方便谢谢 Please look at the left side 左手边的相机 Left hand side please And now please look at the right hand side 再看一下右手边的相机热情的掌声恭喜签署仪式完成也祝愿合作愉快 Thank you very much You may now return to your seat 让我们邀请台上的贵宾回座休息各位贵宾今天的活动也圆满到此告一个段落非常感谢现场各位贵宾今天莅临和我们一起来见证这个非常重要的时刻有了各位的祝福格斯科技助力厂区一定能够持续的为台湾绿能产业做出贡献接下来我们在格斯的大楼一楼已经准备好了餐点诚挚的邀请现场各位贵宾留下享用如果各位另有要务不便留下来用餐欢迎各位利用厂区门口的接驳车返回高铁站或者是停车场提醒现场的各位贵宾如果有租借口译设备请记得至领取区也就是面对舞台的右手边帐篷区来归还您的设备并且领回证件